新唐人原创动画《天庭小子小乾坤》已经开播三个星期，透过每次30分钟的节目，将《弟子规》的核心价值用轻松活泼的动画深植小朋友的心中。如今已经获得国际的肯定，今年7月又获得了经济部数位内容产品奖的提名。小乾坤人形布偶在舞台上跳着主题曲，台下的爸爸妈妈带着小朋友也不禁跟着摆动起手脚。2015台北应用电脑展上，新唐人原创动画《天庭小子小乾坤》的主角小乾坤与民众相见欢。小乾坤制作人也来到现场亲自介绍，觉得他很可爱，因为《弟子规》就是类似教小朋友未来就是可以更好嘛，所以希望说如果看他这个节目，他可以从里面就是获得一些比较就是有规矩的知识，我觉得很棒。什么是兄道友啊？意思是说，当哥哥姐姐的要爱护弟弟妹妹，做弟弟妹妹的要尊敬哥哥姐姐。小朋友能够和睦相处，这就是孝顺哦。将《弟子规》三字一句的核心价值，以生动活泼方式转换成趣味故事，让小朋友从动画中学习。除了官网，也透过电视、电脑、手机、平板同步播出。他可以教导小朋友孝顺友爱，一些为人处事方面的很好，包括习惯方面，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多多接触他。目前他正在直播，网络直播，所以我希望大家能够从网络上面能够看到他。耗费多年制作，小乾坤荣获美国休斯顿国际影展电视儿童节目金奖，是台湾首作。今年7月又获得经济部数位内容产品奖提名，希望透过行动装置多元的收视方法，介绍给更多亲子，用生动活泼的方式落实品格教育。新唐的电视陈慧模拟于台湾台报道。